做护士的怎么会这么狠心？台北县有一名护士，他在自己的阳台养了一只小黑狗，但是因为没有时间疏于照顾，不止环境很脏乱，连吃的都没有。好心的邻居就把照片抛上网，短短一天之内就吸引了13万网友来浏览。网友还说要用人肉搜索找到这名坏心的护士。小黑狗被关在狭小的阳台，露出无辜的眼神。很难想象数天以前他所生活的阳台竟然是满地排泄物，没有食物，没有水。台湾紧急动物救援小组接获投诉，只在台北县林口某家医院工作的胡姓护士，一年多以来将自家的小黑狗养在二楼阳台外，也没有定期喂食，疑似有虐狗的情形，而且环境脏乱，连邻居都不堪其扰。就觉得很可怜啊，就超可怜的，对。然后就觉得它很小，然后地板都尿，然后就是粪便，他也不知道要在哪里坐着吧。我在想，好心的邻居将照片 PO 上网，短短的一天就吸引了13万人次浏览，也引起网友的一片挞伐。很多人都觉得不可思议，说一个护士怎么可以这样子这么不顾生命的去照顾一只狗，就是说要我们去公布说护士是谁，大家要打电话到医院去抗议这样。经过反映，胡姓护士答应要改善，但是因为工作的原因没有办法经常照顾小狗，现在他也考虑是否要让其他人领养小狗，让他有个温暖的家。